哭诉着他们之间暗藏的纠葛，但基于他是狮子座的勇者，不知道该怎么做。你说没有谁是非爱不可，可泪一直眼睛里穿着，了解过这些年的付出，我不知怎么安慰适合。爱就爱了，散就散了，一颗心再也不用跟着，总有千万个理由不舍。